考试时间为一个时辰，时限之内，请诸位认真答题。果然与上一次的试题相差无几。《如文》第三篇，这不是？肃静！ 还不赶紧作答！等等，谢少师，怎么了？往后若非是疾风狂雨烈日，都把东角的窗扇打开。是。动笔吧。什么开窗？分明是怀疑我要趁乱作弊。反贼就是反贼。 小人之心看我这次怎么给你们交个好答卷我们的誓约渐渐只剩想念花开满 水很清，水落花开满一地，吹动我心。月光下你的叮咛是很动听，靠近的很小心。时辰已到，各位停止答卷。 二位先生，可要一起评议？啊、嗯，不必了，由少师大人决断即可。 带我来，带我来。糟了，难不成要下猛了？他怎么一直瞪着我？不会除了赶我出宫，还要再找我麻烦吧？江姑娘。 我怎么觉得谢少师看这份卷子的时间好像格外长啊？而且，他好像在瞪你，你不知道吗？他有眼疾、啊。啊？啊？方才，答卷我已阅过，评议的结果也已出来。定国公府薛书，上等；姚尚书府姚希，中上。谢过少师。 方间政府方妙，卷是中等，不过胜在一手好字，写的工整认真，看得出有向学之心，亦可留。谢过少师。由月与周宝英，往后还得勤勉学习，此番亦可留。是。至于江侍郎府江雪宁。 眷是上等，谢先生指点，臣女回家后必定会。可留？怎么可能？<laughs> 看看我们家二姑娘高兴的昏了头，连话都开始瞎说了。不，我无论如何也不能留在宫中，更别说是当谢威的学生了，那简直是找死、啊。谢先生，学生有一事不明，还想请教。 学生自知学识不佳，却被评为了上家，只怕评为中下的人心中茫然。不如将学生们的答卷一一下发，也好让彼此心服口服。你这是在质疑谢某不公？学生不敢。好，既然如此，那谢某就将各位的答卷一一拿出来评讲一番，好让你们知道。 自己的不足之处到底在何处？我我就不必了吧，先生，宝英的确学识不佳，宝英认的。是啊，细细剖开来讲，这与当众鞭尸有何区别？江雪宁，你一贯掐尖要强，自己拿到上家也就罢了，何苦非要来针对我们？那那薛姐姐也拿到上家了，你瞧人家说什么了吗？如此看来，是江姑娘一人不解喽。 我等心服口服，已得先生指点，不敢再有劳烦。服服劳烦如此便好。